老是有这个声音。空载的情况下并不是太明显。这个轮子还有上下摆动，我们打开看一下这个轮子里边是不是有问题。这个打开就看到这个轴承只剩这个钢珠了。看来这个声音就是这个轴承坏掉的声音。我们现在把这个轴承换掉，把这个卡簧取掉，然后把这个轴承的外圈把它取出来。现在把这个半轴上的内圈也把它取出来，这上面有个卡簧，把它取掉，把这个轴承内圈把它砸掉。我们现在拿一个新的轴承装上去，新的轴承把它装到半轴上，然后我们现在装回车上，把它现在敲到位。现在把这个卡簧卡上，两个卡簧都要卡上。卡簧卡好以后，我们把轮子装回去就可以了。把这个轮子上的螺丝打紧，到这里这个轴承就换好了，声音也没有那个声音了。